发动机出现敲缸异响以及烧机油非常的严重，你们都像我这么修。下面一起来看一下故障现象。首先，我们将车辆启动，听这台车的发动机噼里啪啦直响，而且伴随着烧机油非常的严重。老铁们，你们的车辆如果出现了这种问题，必须像我这么修。如果发动机出现了敲缸的异响声，那么都是内部的活塞环出现了老化，以及发动机的油道堵塞导致的上油不好产生的咔咔异响声。出现了这种问题，我们必须得及时进行维修。如果发动机内部的配件一旦磨损严重了，我们就得更换钢筒活塞4倍套了，这样的维修价位也是非常的昂贵。今天我就把发动机出现了敲缸异响声以及烧机油的现象，把它的最简单的维修方法呈现给所有的老铁们。像这种拉缸现象都是发动机的活塞环积碳卡死了，导致活塞跟钢筒之间干磨出的拉痕。对于年头长的老车以及加了假机油的发动机，内部都会产生像这样大量的积碳。我们只需将发动机所有的配件像我这样给它清洗的干干净净的，让它重新恢复新机状态。发动机的细节维修必须做到，发动机内部没有喷油嘴的发动机必须重新加装喷油嘴，不加装喷油嘴的发动机修完了你也是白修，2天半还会出现拉缸现象。我们在维修发动机的时候，只要把这些细节给它做到位了，发动机多跑个10年8年啥问题都没有。想更好的保养一台发动机，我们换机油是非常关键的。在这里建议老铁们换机油的时候，买机油必须找准家，千万不要换市面上最常见的俏美家的机油，假的居多。建议老铁们选择 SP 国6B 的全合成，因为它是一款零积碳的发动机机油。发动机的喷油嘴安装完毕了，下一步我们再将发动机内部更换一组耐高温的气门油封。普通的气门油封我们装到车上用不了几天就会出现老化的现象，像我这种耐高温的气门油封装到车上保你用10年没有任何问题。我们每天都在维修发动机，发动机内部的配件我们都有特制的改进型的配件，在发动机内部没有大磨损的情况下，我们是杜绝更换总成的。下一步的操作，再将发动机内部换上一组改进的特制活塞环，这种活塞环装到车上就是治理发动机出现烧机油的。特制的改进活塞环能更好的衬托钢筒与活塞之间的间隙，有了它，我们直接杜绝发动机出现大修以及更换总成的现象。现在市面上有很多骗人的维修方法，比如说给发动机做免拆治理的，以及给发动机直接做大修直接更换总成的，这都是骗人的维修方法。老铁们在维修发动机的时候一定要找准家。我是来自辽宁省盘锦市的一名汽车修理工，如果老铁们你们有发动机的故障困扰着你们随时都可以来咨询我。像我这样维修发动机的方法，修完了跟新的一样，既保留了原车配件，又能让发动机恢复新机状态。你做什么免拆治理也没有像我这样修的彻底整得干净。我这种维修方法不但保留了原车的配件，而且价位还实惠。在这里就提醒老铁们，维修发动机必须找准家。像今天这种维修发动机的方式，我们只需1天时间就能将发动机组装完毕，然后装到车上进行打火试车。因为有很多外地来的老铁们在维修发动机的时候，我们会尽量做到让他当天来当天走。同时我也把维修发动机的整个全过程的视频展现给所有的老铁们，这种细节才能决定成败，每一个步骤我们必须做到仔细认真负责。在这里也非常的感谢所有的老铁们对我的信任和支持。说话之间，发动机已经马上组装完毕了，下面我们将发动机重新给它安装到车上，边框涡篓全在收口，发动机马上咱们就给它装到车上，然后把发动机所有的部件给它安装完毕，咱们进行打车，看看老铁们你们听听发动机的声音满不满意。下面咱们马上准备打车。发动机完美启动，这种发动机着火的声音，老铁们你们听了满意吗？